溯源是科学问题，不应被政治化。美方一些人执意借溯源搞政治操弄，妄图为自身的抗议不利转移视线、甩锅推责，其险恶用心早已被世人戳穿。美国是世界上感染新冠肺炎人数最多的国家，美国早期感染病例的时间线还在提前。美国德保和电子烟疾病之间的谜团仍未解开。如果要查实验室，世卫组织应负德保调查。美方应尽快拿出透明、负责的态度，邀请世卫专家赴美调查德保生物实验室，还世界一个真相。